大家好，这是林路解说。今天我们主要来介绍5款非常良心又好用的免费开源软件。首先第一款，它就是这款目前最好用的电脑和手机之间的文件传输工具 LocalSend， 完全免费开源，操作界面非常简单易懂，而且还非常流畅啊。它是支持跨平台使用的，不管是 Windows、macOS、iOS、Android、Linux 等等，都是可以无缝连接使用的。现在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进行安装使用吧，因为里面有一个步骤非常关键啊，大家一定要跟着我的步骤来进行设置。我们先在电脑上安装这款软件，我们直接打开这个微软应用商店。打开以后，按键盘点左侧这个安装按钮，给它进行安装一下。这款程序我已经用了一段时间了，真的是非常好用。虽然我之前给大家介绍过这个 ARM 这款程序来进行传输文件，但是那个 ARM 它在传输过程中比较麻烦，因为它需要手动输入 IP 地址才可以打开。但这款这个 LocalSend 完全不需要，非常简单啊。好，安装好以后，按键盘打开它。这个我们点击允许。安装好以后，然后接下来有个步骤非常关键啊。这里我们需要点击左侧有一个设置按钮，接着我们在下方有一个接收，这里把这个快速保存的开关给打开。如果你不打开这个快速保存开关的话，那么在传输的过程中，你没法做到快速的实时保存。然后接下来设置这个保存目录，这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情况进行设置，我们一般把它保存到下载目录就可以了。然后上方这个主题这里，你可以设置为亮色，或者是设为暗色都可以啊。你喜欢哪个的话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我这就选择跟随系统就可以了。然后下方这个别名这里你可以制定一个名字，或者保持默认都可以，比如我设置为0度吧。设置好以后，然后重启服务器生效，我们点击重启就行了，这就可以了。然后这端口这里我们不用修改，加密的话你可以设置为开或者关都可以啊，其他地方就不用更改了。设置好以后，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在手机上安装这款程序。我们先打开这个应用商店，不管用的是安卓或者是 iOS 都可以啊，你只要在对应的应用商店里搜索它就可以了。它的名字叫做 LocalSend。搜索好以后，我们进行搜索一下，就第一款就这款了。我们点击进行安装一下。好，安装好以后，我们点击打开。打开以后，同样的，它上方显示有一个快速保存是关闭的然后接下来我们需要把这个快速保存给它打开就可以了。我们点击设置，同样在下方把这个快速保存功能给它打开。打开以后，在我们发送或者传输文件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方便。其他地方你可以不用更改，别名的话你可以修改一下，比如说是 iPhone 就可以了。设置好以后，咱们重启一下。然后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来使用这款程序吧。首先我们点击这个发送，然后选择我们需要发送文件。它目前已经自动检测到我当前这台电脑上这个设备了，只要是在同一内网里的，它都会自动检测到。然后接下来我们点击这个媒体，找到我们需要发送的文件，比如说照片或者视频都可以啊。我们选择2个，选择好我们需要发送的文件以后，然后接我们点击需要接收的文件端，比如选择这个电脑端0度这个，它立马就会发送过来了，非常的快啊，几乎是秒传的。如果你需要把电脑上的文件发送到手机上也是可以的，比如现在我需要把电脑上的文件发送到我手机上，那么我只需要点左上方这个发送这个按钮，然后找到我需要发送的文件，比如我需要把电脑上的图片发送到手机上，选择好以后，按键盘点击打开，接着我选择下方这个需要接收文件的手机端，它同样也是可以发送到手机上的。接下来我们介绍第2款软件，它就是这款服务器的远程终端连接器 Venterm， 它简直就是神器般的存在，不仅开源，而且功能非常齐全啊，完全可以吊打一路神仙。我之前是一直使用这2款软件来进行管理远程服务器的，像这个 Party 还有这个 WinSCP。这2款软件虽然非常好用，但是它们的功能是独立分开的，并不能完全融合在一起，所以在使用的过程中会加大我们使用的时间。虽然我之前也常做很多的远程终端连接器，比如像这款 MobiXterm， 这款远程终端连接器虽然也很好用，但是它没有中文语言啊，而且它没有我比较常用的远程文件移动功能，所以我用了一段时间以后就放弃了。像这款XShare的话，虽然很好用，但是它很多功能都是收费的。当然我看很多人会选择这款国产的远程终端连接器 FindShare， 当然这款软件应该是 Java 编写的，每次打开的时候它总会出现这个烦人的窗口，而且如果打开标签多的话，它会出现卡顿现象。最主要是它高级功能它是要收费的，而且你需要登录账号和密码来进行云端同步，我总感觉不怎么放心。而且如果我们打开它的官网的话，我大概可以猜测一下，
这款呢应该是个人开发的，并不是什么团队啊，而且它也并不开源，还分什么高级版、专业版、开通云端同步等等。看了这么多繁琐的套餐，我就直接 pass 掉了。直到我看到这款 WinTerm 这款，我总算找到一款真正符合我要求的远程终端连接器了，所有的功能都符合我常规操作，它可以完全替代我之前使用的这2款软件了。接下来我就给它进行下载安装演示下吧。首先我们打开它的下载地址，它默认是英文的，我们可以进行翻译一下。大家也不用担心它的语言，因为它安装以后，它会自动匹配我们系统语言。我们先进入它的这个最新版本，这个下载按钮。好，进入好以后，来往下拉。它下方提供这4个不同的版本，前面2个是 Windows 版本，一个是32位的，还有一个是64位的。然后第3个是在 Mac 系统上使用的，第4个是 Linux 版。这里我选择这64位版本，我们往下拉，在最底部我们可以看这个下载链接，它也把源代码给公布出来了。这里我选择它的 Windows 版本，我们给它导入下来，总共是27兆左右。好，下载好以后，然后我们给它解压出来，然后删掉这个压缩包就可以了。打开它，它这款程序是免安装的，到时候你可以把这个程序放到其他目录下都可以了。打开以后，我们打开它的主程序，这里选择我们需要存储用户的个人资料，这里你可以自定义或者默认就可以了。这里我选择默认就可以了，我们点击 OK。打开以后，这就是它的界面。因为我之前已经加入几个服务器了，所以它会自动连接我的服务器。如果你需要新增服务器的话，那么可以点击左上方这个绘画这里，然后选择新建绘画，在这里输入你服务器的这个 IP 地址、账号和密码，就可以进行连接了。如果你是通过密钥连接的话，那么只要点左下方有一个验证这里，然后这里选择你的密钥进行连接也是可以的。这款程序运转非常舒服啊。右侧这边是这个远程终端，你可以在这里输入这个操作命令，然后左侧这边是文件管理器，你可以对文件进行编辑、上传、移动等等，都可以轻松实现。需要上传文件的话，我们可以进行拖拽就可以了。当我们点击右侧全部显示的话，它会显示这个上传进度条，而且它也支持直接把这个文件拖拉到终端下进行上传。但要实现这个功能，我们需要安装一个文件，我们直接安装这个命令就可以了。来进行安装一下。好，安装好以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文件拖到终端下进行上传了，非常方便啊。当然，如果你不喜欢这个深色主题的话，我们可以给它进行更改一下。需要修改的话，我们只需要点击左上方这个绘画的按钮，然后打开下方有一个首选项，接着点击右侧这个设置，打开以后，然后我们点击上方有一个外观，接着把这个主题这里改成比如说白色的。其实我比较喜欢白色的哈，这样看起来比较方便点。暗色主题的话，看时间长眼睛会累啊。然后下方有一个比较常用功能，就打开这个下方有个文本，接着我们有一个自动复制选项内容，这个功能是我比较常用的。如果你需要的话，你可以把它开起来。当然里面有更多的选项，大家可以根据情况进行选择。这款远程终端连接器，它就相当于融合了我这2款这个软件了。这2款软件里面全部功能它都有，管理起来又非常方便，可以同时远程控制多台服务器来进行管理，省时又省力。今天我们介绍第3款软件，它就是这款老牌的 BT 下神器 Transmission， 这是它新推出的第4版，不管是它的 UI 设计和它的流畅性都有很大的提升。因为开发人员通过这个 C90 嵌入 C++ 了，来实现代码更加现代化，资源效率得到很大提高。代码精简以后，它的内存和 CPU 资源占用更加少了。不仅一如既往支持 Windows 系统，而且可以完美在 M1 和 M2 芯片上的 Mac 电脑上运行。在新增的功能里，它还包括支持这个 BitTorrent 的 VI 种子和火红种子下载。Transmission 它是所有主流的 PT 下载工具里内存和资源占用最少一款软件了，也是 NAS 群晖用户的首选 PT 下神器。今天我们介绍第4款，它是一款完全免费开源，而且支持跨平台使用的聊天应用程序。如果想搭建一个私有的，而且是高度安全的聊天工具，那么可以通过这款 Virtual Chat。通过这款开源程序，你可以在自己的服务器上进行搭建安装。它的源码只有15兆 B 啊，你也可以在 Docker 上或者 VPS 进行一键安装。部署好以后，你就来和你的朋友进行私密聊天了。它不仅有网页版，而且还有手机客户端版。最主要是这款聊天软件，你可以自己搭建，你可以拥有高度的私密性。它是一款非常轻量级的聊天软件，你甚至可以在 NAS 或者树莓派进行安装运行。接下来我们介绍第5款软件，它是一款免费的文件同步工具啊，你可以用它来同步 Windows、Windows 11以及手机上的文件。在不同设备上进行导入或者同步照片、视频等，就非常的方便了。这款文件同步软件，它支持在本地驱动器、外部存储、网络存储、FTP 等多种环境下进行使用。
应该可以通过它的手机应用程序，在 WiFi 网络情况下进行传输手机照片，不管是安卓手机或者 iPhone 手机都可以使用啊。它目前支持单向同步、双向同步，或者是直接复制、移动、剪切等等都可以。这些功能它已经可以满足绝大多数人的要求了。如果你在寻找一款免费又好用的文件同步和手机备份软件的话，那么这款 ThinkFold 确实是不错选择。Windows 用户的话，你可以直接在微软应用商店上进行下载安装，它是完全免费的。今天给大家介绍这5款软件，它们下地址我都会贴到视频下方。